车！哎，救援车，你踹我屁股干什么呀？快点把我给拽上去啊！这就把你给拽上来。猪猪侠呀，这下可不好了，我也被卡在这儿了。倒车！猪猪侠，把住我的大钩子往上拽了啊！哎，别往下拉我，猪猪侠，别往下拉我！哎呀，我也掉里了。哎，拽上来了。猪猪侠，你在这等着，我有办法把你给救上来。快看，洒水车来了，猪猪侠扶起来了。